哎，胶卷为什么放冰箱？这也是我女朋友的。她喜欢那个胶片，那你拍照。们平时是不是一直出去旅游啊什么的？就是旅游拍照啊。你有时间的话，去旅游的话，你喜欢去什么样的地方旅游？我啊，就海边儿什么的，就待着躺着。就一定舒服的地方。对，你说上次咱们录那个《向往的生活》，你可以像我生活说的时候，别把我给批进去，可以吗？就把我给批走。我就是一个特别懒，然后不爱动弹的人，就爱躺着。我就喜欢那种冒险型的，比如说我小的时候经常跟我朋友去山洞里边看蝙蝠，就探洞。哎，你是会幻想自己是蝙蝠侠是吗？还有就是有的时候去海边嘛，然后自己搭帐篷。有一次特别好笑，就是我跟朋友在一个可以说是没有人的海，可以说是没有人。对，除了我们以外几乎没有人。晚上它海不是会涨潮嘛，然后我们就朋友就不见了。讲完，你让他讲完呀。涨潮，然后呢？快讲完了。然后呢？涨潮以后呢，我们就要把帐篷往上移嘛。整个晚上其实我们基本上没怎么睡觉，一直在往上移帐篷，因为它不断的在涨潮，最后移到了市中心。哦，有梗啊，有个梗。好。你为什么不去冒险？因为你听听，这都是啥事儿啊？你说说。我就是怕这些。你怕这些？你是因为经历过这些吗？对，从小就内蒙人嘛，草原上长大的，所以你说的这种探险啊什么的，你们可能是探险，那我们就是生活，我们的生活就很险，所以不想再过那样的生活了。就比如我爷爷家那个地儿哈，它是一片像村落，牧场的话叫场部，其实也就不到100户人家吧。但是呢，你要放牧，大家都知道那个蒙古包，你要是放牧的话，得要再开车到草原的深处啊，就咔放一个蒙古包，然后周围方圆10几里，这些草是你的，你就在这儿，就很孤独，你知道你在这儿呢。比如说刮个沙尘暴，啊，下个雪，啊，下个雨，那个雷电，很容易死人，这身边经常就死去的人太多了。其实你们的生活就是一种生存历险。我在那个节目给说过嘛，就现在人老说回到田园牧歌的生活什么的，都是扯。比如说小时候睡觉就狼叫啊，你们看那种狼嚎呜那种，那睡就周围山上就到处都是。比如说小时候，我不是在场部爷爷家嘛，但是牧点儿，家里比如说大爷在那个山上放牧，冬天过年的时候，我们也没有车去那儿，根本也没有菜，我们得从这儿开车上去给他送吃的呀。送吃的，但是这一路呢，全部是大雪。我小时候那大雪能到这儿，就是你要下去，那车也是开不了的，所以你就是开一段下来，拿铁锹挖，刨一段开一段。到了以后，那我大爷家那牧点情况算不错的，有一个蒙古包还盖了一个土房子，但是就记得我印象特别深，一开那土房子门，房梁上挂2只血淋淋的羊，前一天晚上被狼咬死，就很危险的其实。所以我上山也要带炮，还要带很多的鞭炮、2踢脚，就是晚上下狼，下狼用。除了狼还有其他吗？其实最危险的不是动物，你比如说还有一个叔叔一晚上，那个羊丢个200多只，几乎就倾家荡产了一晚上。那不是通常都会有一个东西拦住它吗？因为草原上天气瞬息万变，你可能出来的时候大晴天，突然一阵雨过来，你就看不见了，你不丢就算不错了。所以经历过生存危机，那生活上的危机就不算什么危机了，对吧？好好活着，好好活着，每天开开心心的，开心。这干嘛感觉要送走我？没。那个我走了以后啊，家里的羊留给家儿，牛留给何老师。